好不好用，木工师傅一看就知道。功能全不全？这个听我给你介绍。锯台标配有无尘子母锯，采用大小双电机，子母双锯片，切板可以做到双面不崩边，表面光滑没有毛刺的效果，还集成了风机，安装上吸尘管和集尘带，可以做到1秒无尘，吸尘效率高达99%，同时切多张石膏板灰尘都是非常少的。电锯还可以打斜各种角度，打斜到底就是标准的45度，一步到位免调试，切出来的板材对折就是标准的90度，严丝合缝，精准度高。锯台还可以安装迷你款的封边机，开好的板材可以直接封边做柜子，省时省事更省心。我们是精密锯的源头厂家，自己生产，自己组装，自己打包发货，全部都是出厂价。现在工厂有福利，下单咱们的7代领先者就送一套1800瓦大功率螺机，配12件套洗刀头，也是直接倒扣安装在锯台上就可以使用了，搭配上不同的刀头，可以做出各种精美造型。像咱们常用的螺源、修边、开槽做9格9柜很方便，一套锯台几大功能，家装装修都能用。想了解的师傅扣1，我找你。